果冻海、玻璃海、马尔代夫平替版，黄渤海交汇雄壮，海水清澈透亮。美丽海湾喧嚣嘈杂，商业味儿满。烟台长岛2天1夜只花了500块，周末2天也能度假，500块的长岛之行这么玩？人均500元玩得很好。共享电动车26元1小时，出租车不打表，黑车加价。我打车过来也才30多块钱呀！你现在你去打吧，你说个实在价格呀！100万才去。人均580元民宿简陋，毫无性价比。你这9点要破房吗？对呀，员工现在一会儿能收拾套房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滤镜粉碎机，我是杨。我们今年暑期的网红海岛测评的最后一集啊，来到了山东烟台的长岛。相比景区和住宿体验，这次更深印象是行程当中有很多意料之外的高消费。大家还不快快为这超预算的避雷点个关注？谢谢啊！从蓬莱到长岛的渡轮船票是45块钱，夕阳似火，晚霞斑斓，海鸥追着客船嬉戏，这幅美丽的画面定价是20块。交过钱的乘客呢，才有权领上火腿肠和小马扎，从封闭船舱登上船顶的露天甲板。船上还卖烤鱿鱼，35块钱一只。景区和夜市的鱿鱼大家不要吃啊，他们来不及现杀现烤，保鲜剂和添加剂啊。岛上首先要花大价钱的是交通。我们计划第一天清晨4点半出发，去距离酒店5公里外的跨海大桥看日出，这是长岛热门的打卡项目。但是早上没有公交和网约车，我们找了好几辆出租车，司机都明确表示，打表不去。按照规定给夜间服务费也不行，200多块钱我去，不可以打表是吧？谁能3点3、4点起来给你打表去？我谁遭那个罪？现在是早上的4点44啊！哇，天亮得很快，其实那边天已经红起来了。日出渤海，喷薄溶金，美好的景色让人暂时忘却了钱包受创。有游客呢骑着共享电动车来看日出，江总后悔啊，没想到这个省钱的好主意。但后来一试，觉得自己眼界窄了。岛上的共享电动车呢，按照小时计费，1个小时竟然要26块钱，超过1秒钟也要加收1小时的钱，还车点还很少，临时停车照样计费。像看日出的跨海大桥呢，它就不能还车，所以如果骑共享单车去，这一个人至少需要2个小时，花费52块钱。像我们4人同行就要花208块，价格甚至超过了不肯打表的出租车。岛上旅游巴士运营到晚上的6点35分，这长岛著名的景观九丈崖日落看完就要7点多了。公交车没了，大批游客返程是一个要命的难题。游客的焦急对应的是黑车的长约。到长园宾馆多少钱？啊？100。你这也太离谱！长园宾馆多远？15公里啊！我打车过来也才30多块钱呀！你现在你去打吧，你说个实在价格呀！100万才去。长岛的网约车系统几乎失灵，扬招出租车更不可能，所以游客上岛呢就会被推荐包车出行。但所谓的包车不是1对1全天的陪同服务，司机只负责接送游客到5大景点，开价呢一般是250块到350块。我们的司机要价是260元。那目前的旅游旺季，一个司机一天要拉5、6组游客。如果说光接你们一帮这个东西，我还赚啥钱呢？是不是啊？谁出来早我先接谁嘛。那你这样一天包车的等于同时有5、6个是吧？于是包车游客同样避免不了烈日下的苦苦等待。接下来我们来说说长岛的景点景区。首先啊，要肯定的是，长岛的海确实可以被形容为玻璃海、透明海，美是真的美。但雷也是多的。给我们印象最好的景区呢是峰山临海，登顶可以一览全岛风貌和连着天际的大海。入海呢可以沿着由宽到窄的石滩走到黄渤海分界线。这里啊堪称大自然的神奇景观，一条天然的 S 型水线分割，海浪相互交错，相互交叠。人这一生啊，总要和最爱的人来一次黄渤海分界线。但是他们2个根本就不相容。我这边呢是黄海，因为来源于太平洋和南海，而且盐分更高。像我一样
更清澈。那我这边就是渤海，它是内海，这个海床是泥质的，像我一样比较黄啊，不是比较浑浊，但是包容。九丈崖除了门口的黑车也很不错，崖壁巍峨，海浪湍急，惊涛拍岸，能让人领略到北方的海特有的雄浑气质。夕阳西下，落日余晖与海辉映，可谓是万千风情。仙境园景区乏善可陈，印象最深刻的是观光车的价格珍贵，50块钱一个人，只有4个景点，其中有2个景点特别搞，一个是仙境园的景区大门口，就我身后的这个大门，有一个呢是大竹山、小竹山，仔细一看后面有个括号叫远观景。事实上，远观的景点的确是走马观花。这唯二的景点神龟探海、狮子头，就是远远的看着崖壁的形状想象，下车游玩，总共加起来也不到10分钟。最让人失望的是月牙湾，这个景点最网红，因为这里的海水湛蓝，如同新月弯弯，海滩呢是罕见的砾石滩，颗颗鹅卵石晶莹，被形容为步步珠玑。带着向往到达，江总惊呆了。不仅因为这里人潮人海啊，更因为这里扑面的海风里都弥漫着金钱的味道。1公里多的海岸线，海滩几乎难见真容，蓝帐篷一顶连着一顶，不是做买卖的小摊儿，就是海上项目的招揽。刺耳的喇叭声此起彼伏，一刻无语。支起的遮阳棚也有租给游客休息的，价格真不便宜。怎么收费啊？这个1个小时是几个人？1个桌子4个凳。能便宜点吗？好贵啊！一番讨价还价，我们用了60块钱的价格租了1个小时。可能心境所致啊，举目望去的海已经没有了辽阔，满眼都是天下熙熙，皆为利去的压抑。岸边还有极为简易的空调房，休息1个小时90块。90块钱1个小时，我的天哪！换算成酒店的话，2000多1个晚上的酒店，太离谱了。江总和毕老师下水去玩啊，这鹅卵石呢看着光脚踩上去却犹如等级最高的指压板。更没有想到的是，这满脚的油污是从哪儿来的呀？擦都擦不掉，怪不得这卖拖鞋的大姐这么有底气。多少钱一双？30，便宜点呗。都有价，要啊！这新鞋是江总刚刚给我买的，现在里面已经全是这种油污了。我们还根据几个出租车司机的推荐啊，去了自费景区天顺海上牧场。才一下车，就有一位实诚的大哥游玩结束，拦住了我们。这个地方，哎呀，我建议别去。不入虎穴，焉得虎子？再说招牌上的赶海海钓很吸引人，我们还是230元一位买票进入。这海上平台的工作人员呢，给大家发放的海钓装备是一条橡胶做成的泥饵，1个手波轮。那之前呢，有过海钓光辉战绩的毕老师说，也不能说这是骗人，但肯定是商家图省事儿，钓到鱼的概率就应了那句老话。但是来都来了，毕老师紧闭双目，企图进入心流模式，用指尖感化海底万物。跟水平完全没有关系。之前海钓的时候，歘，线抛出去，看都不看，手指一动，唰，拉上来，就只听到别人在欢呼，我都不用看，我就知道这条鱼有多大，真的。是个骗子。魏老师认为啊，这绝对不是他的水平次啊，因为整个平台上上百号人没有一个钓到鱼的。但在用网兜围起来的2次收费垂钓区呢，鱼竿是专业的，鱼饵是活海虹。别说大人，这小朋友也能用超能力一次一次打毕老师的脸。钓起的小鱼5元一条，大鱼10元一条。同样，海星呢是20块钱捞6个。临走时，海上牧场会为每位游客准备一袋现成的海鲜。4张票800块钱，拿到了这么多海鲜。回去的路上，我们惊讶地发现，这些生蚝是从岸边运到海上，再让我们带回上岸的。附近餐厅免费加工，没有进行清洗，这壳上满是泥沙。撬开那么大的壳，蚝肉大小竟然……这也太小了吧！餐厅没有其他餐食售卖，生蚝不好吃也吃不饱，所以泡面和面包生意很好。我们再来说说岛上的住宿情况。长岛的住宿呢，选择一般有2种：标准化的酒店，包3餐的渔家乐。江总和毕老师分头进行了体验。那我住的呢是维也纳国际酒店，
价格是1096块钱一晚。总体而言，除了贵和下水道有点反味儿啊，没啥大毛病。渔家乐我们根据抖音的推荐订了580元1人1天的御福园。出租车司机跟我们分析啊，这个价格在当地属于豪横。到了民宿，确实发现这小别墅沉稳大气，庄严肃穆。别墅2楼分割成6个房间，我们2个人分配到了这么一间，2人1160元入住。房间的配置像招待所一样朴素啊，这床板破损，床垫开线，露出黄色的海绵。外边下雨，窗缝里呼呼往里进水，也需要拿毛巾到处堵漏。洗水间管道裸露啊，2个茶杯只剩1个杯盖。我们进行了入住的卫生检查，2个枕头上是成片的黄斑和血渍，背心上大片的黄色污渍。卫生间里没有浴巾和地巾，花洒上也挤满了厚厚的水垢。阳台上的烟灰缸满是烟蒂，房间里也没有瓶装饮用水。哎，您好，请问一下，房间里有瓶装水吗？没有，楼下那个这个水可以烧水喝。瓶装的饮用水没有？购物馆楼下有那个卖的瓶装水。是要付费的。对，没有免费的呀。没有。那个浴巾有吗？浴巾没有，浴巾那个之前房屋里多少客人那个整的洗不出来的都。浴巾来不及洗，所以客房就不配备。翻译过来就是，我人手不够，但是我不加人，我要求游客降低标准，迎合我。这种逻辑在御福园民宿运营中随处可见。看看这军训一样的时间表，最夸张的是，那么贵的渔家乐，退房必须在早上9点之前，一晚上不能超过10点，因为员工去那一会儿能活着干嘛？因为他11点要上菜。再看看民宿包的3餐啊，这是晚餐，这是午餐。有一说一啊，厨师的手艺呢还是很好的，但是原料本身比较一般，海参个头小，螃蟹是空的。早餐的水平不如快捷酒店，咸菜、馒头、小米粥啊，再加个鸡蛋。当我们询问酒店有没有接送景区的服务，12公里之外的九丈崖打车往返60多块钱，这民宿开价200块。九丈崖鸳鸯湾你要去的话就200块钱来回接送。200块来回？对，这个价格也太贵了吧，200块。兄弟，我家就是商务车，它跟那个出租车它不是一个性质。你想便宜的话，就坐公交车或者是出租车。长岛之行啊，虽然花钱不少，但我们又一次因为贫穷感受到了羞愧，抬不起头。我太难了。讲完长岛，我们这一季的网红海岛测评系列就结束了。我们看到这几个海岛呢都有共性，就是本身的风景都不错，但是配套和运营或多或少都存在问题。这些问题有的可以靠时间和不断的完善解决，那有的需要转变思路，提高服务理念才能完成。我们希望这一个个小岛不只是网红，更能成为货真价实的宝藏。这里是丽君粉碎机，我是江总，喜欢我们的节目记得点点关注。